新年又要到了，你是不是最期待拿红包呢？但是拿红包前，你可犹豫过语无伦次、忘记祝贺语而社死的瞬间？赶紧来温习一下新年祝贺语，让你今年人见人爱，红包装满袋啊！面对上司、同事，祝你金玉满堂、富贵有余、鸿图大展、飞黄腾达、大发利市、花开富贵、开工大吉、福寿双全、财源滚滚、不劳而获。哎，等等，这些祝贺语都和财有关，太俗气，数字藏头才有年味。那就祝你一马当先，双喜临门，三阳开泰，四通八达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平八稳，八面玲珑，长长久久，十项全能。对长辈亲友或男女朋友，可以用恭贺欣喜、吉祥如意、甜甜蜜蜜、迎春纳福、青春常驻、寿比南山、健康团圆。而在兔年，怎能少得了兔相关的贺词呢？你可以用兔飞猛进、扬眉吐气、发愤图强、风兔翩翩、知恩兔报、名师出高徒。小伙伴们学到了吗？记住这些祝贺语，红包数量必定翻倍涨。